鬼鬼，咱俩玩一次。行，不准，不准。这么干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就刚才云文给你撒一下娇不准，你就我那叫撒娇啊！你刚才有不准，而且你嘟嘴哦。好像后者更有用一点，还别说鬼不准嘛。我自己都被恶心到。完了，软的硬的都来了。完了。来，我们听听你的心声吧，小鬼。我拒绝。